如果有下次，会再爱。
在我前面一个小板子是我的粉丝专页，也希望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帮我按赞一下。里面有我的 YouTube， 也有我的 IG， 那也希望说我的名字叫王言明，三元素王，言语的言，名字的名。那也希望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帮我看一下，搜寻一下，谢谢。那我们也希望说，等一下大家如果想要听什么歌曲，欢迎你来跟我点，我会唱的话，我尽量满足你的要求。OK。